暑假出去玩，怕出门排队出汗吗？怕刚一准备拍照，这个头发热的全贴脑门上吗？怕热的崩溃，前后找不到空调吗？如果你都怕，那今天这期实测的9款热门空调凉感小风扇测评，你们一定要看完。我们分别找了2个购物软件啊，宝啊、抖啊，销量前几的啊都在这里了，分别从风力强劲、吹风面积、送风距离、噪音大小、续航长短以及性价比啊，全方位来一个从拉到好的大排名。咱们先看一下比较拉的，为什么先看差的呀？当时让大家先避雷，以防再被那个宣传标语给骗了。第一个酷萌价格69，它宣传的是什么？比空调还凉爽。但是它这个风又小又散，怼着瓶盖吹，你看纹丝不动。而且你别看它风力不大，噪音还不小，典型的这种雷声大雨点小，简直是拉。第二个力实，价格99，但是就看着像个手电筒啊，它出风口在这儿。你别看它这个风劲儿是挺强劲的吧，这个瓶盖一直吹到头。最让人受不了的是，它这个出风口只有这么窄，你想吹的时候，手得一直在这儿摇，你的胳膊都酸了。但是你还没凉快呢，这还99呢，拉完了。接下来品胜啊，价格是71.02，宣传说是什么双倍涡轮冰感风。我们测了一下温度啊，你看这温度这么高，我觉得冰感算不上啊。有一点比较好，它是一个挂脖的，你可以直接解放双手。这倒是，但是它的风比较散，而且它这个价格要70多，我觉得性价比稍微不够，所以说咱们就只能给它一个 NPC。下一个爱酷力，价格是78.6啊，宣传说是高速劲风。我们测了一下，虽然它的风比较散，但是确实风力挺强啊。你看这个瓶盖直接给你干到头了，而且它是这种磁吸的，你可以把它直接卡在你的衣服上，就比较方便，也能解放双手。但是它有一个缺点啊，就是我在测试的时候发现它只吹了1个小时就没电了，而且它没有电量显示。如果你平时拿出门的话，什么时候没电都不知道，所以说咱们只能把它放到 NPC。下一个呢叫隐者，价格是49.81，它拿到手里确实很小方便，而且它有一个优点就是它这个风向是可以旋转的，这个风你想吹到哪儿就可以吹到哪儿。这个我们测下来，这个风力也是比较分散的，风力适中，而且这个瓶盖你看它大概能吹到一半的位置吧。噪音和风温是我们所有测的这个风扇里边啊属于中等吧，而且它这个其实是一个加在衣服上的设计，但我觉得这个并不是一个多大的优点，因为你看它这个风口是垂直往上的，咱们一加上的时候，它这个风全部都吹在你的面前了，没有办法吹到咱们容易出汗的脖子呀或者面部。所以说我觉得这个设计有点雷，有点没用。这个是开着的情况下啊，你看这个头发却一点都没动，而且续航一般吧，吹了1个小时就没电了，还是 NPC。下一个呢是康佳，价格是89，它宣传的是超大风力，就好像是你拿一个小冰块在手上一样。我们测试下来呢，这个风确实很大，它吹出来这个风的温度也真的要比一般的小风扇要低上那么几度。关键是你仔细看啊，就是小风扇里面它是不可多得的还带电量显示的。我们连着开了3个小时做电量检测，发现连着3个小时它竟然一点电量都没掉，这一点比较优秀。唯一的缺点，我觉得它的噪音有点大啊，但是我可以接受，可以给个人上人。下一个呢，木谷，价格是33.32，就是它宣传是吹出来的风都是16度的。一开始我真的是非常信任，但测试下来，哪儿可能有16度那么夸张啊？它又不是真的空调。但是呢，确实在同一环境下，它吹出来的风确实能感受到一点凉爽，而且呢，风是比较集中的，风力还挺强，关键是噪音真的不大。续航时间啊，不是这里边最长的，它可以达到2个小时吧，2个小时基本上就没电了。你像我们平时出去玩排队什么的，我觉得很不用了啊，可以给个人上人。接下来呢，就到了我们本次测评的坑级小风扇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力实的这个折叠凉感小风扇，你看它是可以折叠的，89.9。它有一个好处就是，你看它这有一个开关，你可以把它打开，直接插在你的伞上面，而且你可以这样直接一吹，哇，立马风就来了。它还有一个用处就是，你可以把它夹在你那个自拍杆上面，然后把它这样一折叠啊，你这样拍照的时候，那个发丝全部都飘逸起来，那种氛围感的照片都是这样来的。看你看，你想的真多。我们测下来之后，它这个风力是比较集中的，吹动瓶盖测试下来，风力也是比较强的。你看它吹出来这个风啊，也是那种凉感风。关键是它这个噪音啊，是我们买的这所有里边最小的。风大凉爽，使用场景多，噪音还小，所以说这个必须给到一个夯。下一个卡斐乐，价格是84.55，它这个宣传说这个制冷技术是我专利的，让你40多户外，让你不流汗。刚开始我觉得它是吹牛的啊，结果一测，你看这个温度真的只有22.9度，我的小凉风嗖嗖的。凉快，哇！而且呢，我们还测试一下它的送风面积和风力，它属于那种风比较强，而且是发散开的那种。这个瓶盖直接就给吹到头了。还有它这个续航啊，我们吹了3个小时，它居然还有电，撑爆了。纠结选哪款呢？这2个真的可以放心抽。以上呢就是我们买的这些小风扇的一个测评结果。如果你们还有什么好的牌子啊，可以在评论区跟我们分享啊。